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，今天过来修个美的空调。这个空调打开机器以后，显示屏就显示1.5，然后室外机也不工作。这个空调是个定频的 R22的制冷机，1.5的故障代码大体意思是室内温度传感器故障。咱们现在就拆开看看传感器坏没坏。打开空调以后，令人惊奇的一幕出现了：锅里碗然后被老鼠咬了个大洞，然后传感器已经看不到线了，只剩下了一个头。端了。啥玩意儿？搁你那边一块。大家看看，这个就是空调的室内温度传感器，现在只剩下了一个头了，后边的线已经没有了，看样被老鼠咬得挺厉害的。一会儿把头拿出来看看，还能不能给它接2根线，给它重新恢复上。这个传感器后边还有大约2公分左右的线，一会儿不行，用电线给它连一下，插上试试，看看还报不报故障代码。现在我找了一根电线，然后重新给它接一下。这个空调挺新的，一共用了2年左右，正常是不应该报这个故障代码的，所以大家在维修空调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特别是饭店，因为饭店一般老鼠比较多嘛，特别要注意被老鼠咬断线的情况。正常室内温度传感器很少有坏的，即使有坏的也是用了很多年以后。现在线已经接完了，咱们试一下机，看看报不报故障代码了。现在插上电，打开空调，大家看看，现在显示屏已经显示正常的设定温度了，24度，这个是特别明显的。现在空调就能正常工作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击关注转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